你真的超麻了哈。哇 ，It's so fresh. Yes. Feel good. Migo. Hola. Right here, 100 kilometers away from downtown Chengdu, we're in this Jianta village for our Chinese Spring Festival tradition. We usually get preparation before it.We make sausages. Actually, when it's about food, you know, I'm a foodie and I traveled a lot around the world trying different food. Chinese sausage. I see them hanging, but I never know the process for making them. And the reason why we're here today is we are going to learn how to make Chinese sausage. Let's go then. We'll start from zero. Let's go. Here you go. So comfortable and fresh air. I'm taking you to see Miss Lu Shuying. She's going to teach us how to make our Chinese sausage today. All right. This way. Wow. Wow. Once you get out of the city, it feels really good here. Oh, she wakes up so early, don't you see? Yeah, 7:30 a.m. Wow. Oh. I saw her.卢老师，哎，好久不见，对，好久不见。这个是我的朋友米哥，早上好 ，Hello。我们今天来找你学做香肠。哎，行，没问题。今天赶场，我们带你们去买肉。Okay, so we go to the market first. We get our ingredients, our meat. All right. 这个是在外在味精。味精。Try. 走吧，我带你们去赶场。好，然后走 ，Let's go.哎呦，鸭子飞了！下来吧，别回去。OK. Yeah, shopping. Are we going shopping? 放到后面吗？啊，就放在这里。要对吗？就这。啊。Miguel, have you been to a market like this before? No, ever.Feels special, you know. I never got this big bag, shopping bag. 来，这房间是卖肉的了，我们就在那里。哦，就这儿，就这儿。哇哦！哎，不好意思。这个夹缝肉，夹缝肉的话做香肠比较好。一般我们做香肠的话，一般比如说这是后腿肉，它的肉就太瘦了。这个是五花肉，它又肥了。我们一般就用夹缝肉。好，要得。把肉给称一下。好。Wow, we need all this amount? 需要那么多吗？啊，需要这么多。好，哎，好吃不？好吃。这个我会带啊，放在被子里面。OK。感觉都很熟悉，都是你的朋友。啊，好可怜那个猪啊！猪头，你看嘛，我们过年的话就需要猪头、猪尾。然后就去造神，就每过年就这种感觉嘛。今天就是我们见他最年初级，我带你们去看一下。Keep like, 不晓得见他是咋么来的呗？他以前的话就是祖宗娘的起头那个农村，然后他就射箭呢，就其实就射在我们这箭上，所以我们就叫他。给熊猫戴个帽子。记得收哈，别忘了舔哦。谢谢，拜拜。谢谢，拜拜。这个就拿出来。啊。来去，来来。好了，哇，你们已经开始学了。He don't let me break. 哦 ，it's difficult. Do you recognize this character? Fu, right? So Fu means fortune. 福到了。新年快乐！花的。好多钱。Wow, it's good.Tastes like chips.
我们过春节的时候都会这个样子，盛大大家聚在一起这样吗？嗯，是的，就是跟你村里嘛，大家一起出钱，一起打苹果，一起吃饭，打苹果，这打苹果啊 ，AA 嘛的意思嘛。啊，我都不知道什么意思哦，打苹果就 AA 的意思噻。我带你过去打苹果。We're going to have a big meal. 要的，可以，可以。Excited? Do you have that something like that in your culture? I was there in South Korea for the university. Oh, okay. They got kind of activities like this. They gather together, but it doesn't have the same feeling as here. Here you could see people feel like all one family and they know each other. They all like hellowing each other and you know, so it feels different. 这个就是我们中国人说的年味儿，大家聚在一起。建塔，这个建塔的话，它可能是唐朝以前修的，思念他的里面的家乡。它可以里面是西面嘛，哦，就是看他的家乡。哇，他经历了两次地震，都没。哇哇哦！比我那个。可以，他说两次地震都没问题，走嘛，下去。你看，今天去他里面，他就有酒，有酒，有饭，有水果。哎，你说的这个有多长时间了？是宋朝，其实的话应该说在唐朝以前。Around 1000 years old。哇。见他看完了。我带你们回去做香肠哈。哦。来，米果你切一下。可以，你教我一下吧。啊，好嘞，就从这切吧。好。嗯。小心手啊，小心点手。哇。Nice cut. Professional, don't you think? Yeah. 可以的。嗯，可以，切得好。切得巴适不？切得巴适。哦。要把它切成肉末吗？哎，要切成肉片，肉片就行了。陆老师，你做了好多年这。因为以前家家户户都要杀连猪嘛，然后从小就跟到妈妈一起住，就是五六岁六七岁就跟到。对，你现在切片的会不会切？切片的。教你吧。啊，我看。多了一点肉，我们可以烤肉。切开以后，你看哈，现在你又可以切片，大片一点都无所谓，装香肠的。啊，这个我知道。你会吧？我是。你一定要小心你的拇指。哦，小姐。这个可以的，可以可以。哦，这个灌香肠它薄一点厚一点都行。嗯，它没那么讲究。这个就这样可以。可以可以。嗯。切好以后哈，必须要先称，你才晓得需要好多盐，盐味是第一味。我们一般都是十斤肉，2两5盐。嗯，现在我们就开始中配料，这是辣椒，而且辣椒的话必须要马上中出来才行。来这边。来，你拿一下哈，拿得起不？哇，好重啊！对，我们要把它冲成辣椒面。好，你看就这样，大家一起可能力气好一点。来，米哥试一下。好，有点重哈。哇，嗯，我们要把它冲成面，哎。它马上就扁了呀。马上就碎了。哇哦。那这个板子能不能放其他的东西用呢？煮花椒。还可以打糍粑，都行。哦 ，teamwork。哦 ，it's so tiring， 太累。哇，你每次一个人做吗？一个人都是一个人做。哇，好厉害啊！可以了。哦，你把它摇起来。它很香，但是它不是很辣。我们现在把花椒种了，种成花椒面。Second time makes it easier. Yeah, we're getting more professional, don't you think? 这个是。纯石头煮的，哎，这有好多年的，是不是？哎，这可能有几十年了。哇，石头煮出来更有味道，还有辛苦的味道，劳动的味道。对，我们这是五斤肉，我们就要加1两3盐。嗯，现在就倒盐，1两辣椒，1两够了。花椒面就随便加一点，哎，太多了，都有点多了。嗯，好了，你这样子炒麻了哈，你这个麻味麻的。然后这个是五香粉，味精需要一点，然后白糖。这个香肠的灵魂的话，是高度白酒。白酒。啊，高度白酒，而且它必须要一般要60度的高度白酒。哇哦。我们一般这是，你看它的酒是比较多的。好，然后你们就把它抓匀。来一起嘛。这个手得不得烂哦，抓的。不会。纸圈难抠。那你就用它来嘛。好。你开始。把它抹匀。好，我们先把小肠灌在这个桶桶盖上，然后我们才装肉。然后这个是在干什么？这个要把这下面拴到，不然它到时候的肉的话，它要漏。就这样，就开始把肉装在里面就行了。来，一开头是不用放，
它都是它是满的，你看嘛，你放了以后你要一面在刮香肠，你要一面观察下面，如果下面有点紧了，你就翻一点。好难啊 ！Here, little ones. Yeah. 哦，对，最好是长筋放进去。哦，对对对。哦。哦。不行，你下面的话，你现在就只有把这一起拴到嘛。哦。Mini sausage. So cute.Okay, okay, you're good now. Just hold. You're good now. Just push. This is the sausage we made, the first one. Look at it. How long it is. Oh. 好大的话，我们要去熏香肠。熏香肠。啊，我们要拿到烟熏房去。我们去捡那个就是油脂烟。嗯，就这只好。这哦，这只叶子多。哦，对。煎一下。嗯。哦。再挂上。啊。对，嗯，嗯，熏汤肉的话，先点火，点燃以后再放这个水子。嗯，这个放上去的话，它就很香。There we go。你看，它就很香了。哇哦。啊，熏得到，它整个关了放的话，它所有烟子都在这里面循环，一天烧几个小时。我就让它这样是吧？啊，对对对。哇，好烟！哇哦！哇哇！里面很烟，嗯。我们做的香肠的话，要十多天以后才能熏好。到时候能不能我给你一个地址嘛？我先给我朋友送一个过年的礼物嘛。啊，行，没问题。表现很好了，米哥的表现特别好。Yeah. 我现在锅上煮起香肠来，吃饭了，打平喝了。哦，你看我煮好香肠了。嗯哼。哎，我还有带了一个东西，马上。什么啊？哎。其实我在中国必须带礼物嘛，过年我带了，你也带了吗？我也给你一样带了香肠，但是我带了国外的意大利的香肠。嗯，就在他们家。哦。哈喽。哈喽。新年好。新年好，新年好。哎，请进，请进。哇。这是一个外国朋友。哈哈哈哈哈。给你带的香肠。我们带的香肠，卢老师自己就可以吃了。我也带了礼物。哦，谢谢。新年好，谢谢，新年好。这个是那个。欢迎你们到降塔村。意大利的香肠和中式香肠和我们的中式香肠，这个中式香肠就稍微哟，你们打起菜来了是吧？哦，用来耍就行了嘛呀，你开心了，开心走，开走走走哎。我们大部分过年都在城市里面，没有过这样的感觉。对对对，意大利香肠、海尔香肠，都是红薯、猪肉。新年好，欢迎大家。好，非常开心哈，外国的朋友哈，好，谢谢，一样都是开心，好。Year or welcome to celebrate New Year, we say 过年了，过年了 ，OK， 过年了，年夜饭，对，新年快乐，嗯 ，Very good，OK。这家名叫 That's Chinese 的中文角是90后女孩周丽萍成立的，为的是帮助来成都旅游、学习、工作、创业的外国人学习中文，了解中国文化。Yeah, food. You know, in Chinese there are 4 different tones. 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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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h. Shuni, Shanti, Jiangtang. Love to know more about the Chinese New Year. I'm really interested in the things here in Chengdu and the traditions and the customs of the people here. 53岁的美国人 Dave 是去年来成都的，现在在成都航空职业技术学院当英文老师。中文角里学到的知识，让第一次在成都过年的他，对成都人的过年民俗产生了浓厚的兴趣。听中文老师周丽萍说，有一位成都人写了一本关于成都民俗的书 ，Dave 决定去拜访他。Hello, are you Mr. Shea? Yes. Yes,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I've got your book. Yes. And I was hoping you could explain some of the Chengdu culture and folklore to me. 我们成都呢，过年呢，要就是。
看皮影，听扬琴，贴春联儿。然后中国的第一幅春联呢，就产生在成都。这幅春联就是“新春拿余庆，佳节号长春”。一阳二翼明古都，尽得车尘半点无。四百余条皆整饰，吹弹夜夜乱如麻。春边文采胜迷离，竹作金鼓，纸作皮。这些啊，都是古代成都人写的竹枝词。竹枝词是一种诗体，源自古巴蜀民歌，与普通诗词相比，因其不拘平仄，词句朴实，平民也可以创作。清朝时，竹枝词还曾经在成都作为科举考试题，所以成都竹枝词最大众、最流行，留存数量最多，也因此最广泛地记录下了成都的风土民俗。竹枝词这个诗体，它善于叙事，所以说它能够看待我们成都两百年的变化。自古诗人皆隶属成都，吸引全国的诗人都愿意在这儿来。谢天开是四川大学锦城学院教授、作家，成都城市文化研究学者，长期专注于研究成都本土文化，著有《大唐薛涛》《唐诗》《诗人与文化》《民间艺术十二讲》等书。最近啊，他写了本新书，以成都竹枝词为线索，研究成都传统民俗和当时的历史文化背景。在成都的竹枝词继承了竹枝词那个语言的是字明白小唱，它又加了成都人的那种幽默滑稽机智的那种性格加在里面了。谢天开的这本《蜀都竹枝》中收录了很多展现成都传统民俗的竹枝词，不管是衣食住行还是民间艺术，总能找到与春节相关的竹枝词，而其中成都皮影与扬琴尤其具有年味儿。福德祠前影戏开，满街鞭炮响如雷。笑他会首醺醺醉，徒偶何曾饮一杯。这首清代的竹枝词描述了节庆之时请灯影班子表演，影戏开场，满街爆竹，会首喝得醉醺醺的场景。最是节庆，比如说春节啊，这些大的节庆，成都当时十几个皮影班，它不同的地点竞演，它就像互相竞技。成都灯影戏又叫影戏，兴起于清代。成都灯影戏的内容多为广大民众喜闻乐见的民间故事。三国演四川演的白蛇传，成都的皮影呢制作最精良，在清代就有这种描述。成都皮影四个人来看，鸾州剪纸亦分明，悉数漏皮自更新，银墨于今成蔓延，一般灯影绝流行。他用这种形式呢，在说成都人很喜欢看我们这个皮影。中国现代具有世界影响力的成都作家李杰仁曾经在《大波》的开篇描写到，灯影是以生牛皮雕出人物，染以五彩，应活动之处都有小竹杖联系着，以便演者提制。其他地方是绿皮和羊皮，我们成都的这个呢是黄牛皮，所以它的那个透光性特别好。哦，就是那些平民百姓，他也自己做来玩。It was fun to make the puppets. It was a little bit of a challenge to sew them together. But it was fun. It was fun to color and make them as beautiful as I could. A book is a good guide to the city to understand Chengdu history and culture. It's a good resource to help understand what I'm seeing and experiencing. 在蜀都竹枝中，另一个让戴夫着迷的民俗是四川扬琴。在谢老师的推荐下，他找到了第一位将四川扬琴带到海外演唱的大师。清唱扬琴，赛出名。新年杂耍偏永城，槐树一阵莲花落，
独爱廖儿哭五斤，清阳邪竹子词。这个就是最早文字记载的四川阳邪的一首竹子词。新年杂耍骗用词，就过年的时候很热闹，就跟我们现在要过年了一样。离现在是已经是200年左右。康先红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四川扬琴的传承人，从13岁开始学艺，他和老伴儿把传承四川扬琴当做了他们一辈子的事业。这就是在法国演出的照片，这是我太太，也就夫人，也是老伴儿，他唱旦角，我唱老生，从人生来说是很得意的一件事。The sound is a delightful sound. I really enjoy how this sounds, and I love the singing. And I'm looking forward to hearing whatever that instrument is over there, which is just new. So it's been a wonderful experience. 扬琴明朝从波斯传入中国，曾被称为扬琴，后来在成都演变出了扬琴演唱。四川扬琴唱词雅，备受成都文人墨客喜爱，被称为上品雅乐。而初堂会则是扬琴最主要的表演方式。逢逢年过节，或者是哪个做生了过去，就请扬琴，把这舞坊请到他屋头去唱，这个叫初堂会。这个就是文化人的艺术。如今72岁的康先红依然会亲自登台唱堂会，但他大部分的精力还是放在了教徒弟上。他希望把四川扬琴这项技艺传承下去。神里哭啊啊啊，错解教啊。How much time and energy went into these things, and howIt showed the dedication of the Chengdu people to their art and to their craft and to entertainment and to the production of something that was really remarkable. So I noticed that and appreciated that. 成都人的生命态度、审美意识与人文情怀在竹枝词里肆意挥洒，将生活美学记录在诗词中。充满仪式感的日常生活滋养出更多丰富的内心和有趣的成都故事。